你爱过我吗？难道我连交朋友的权利都没有？他们把我当敌人，他们想把你从我身边带走。不是的，菊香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呀？你知道我们看你这样有多心疼吗？这就是你跟我说的幸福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幸福吗？我不懂婚姻，我只是不希望他伤害你。 这些人让你出现在你和我的生命里，为什么你不能按照我的要求去做？为什么你不能像我爱你一样爱我？是你编的。